欢迎收看陕西卫视大型文化收藏节目《华山论剑》，我是主持人郑月，欢迎您收看。让我们掌声欢迎文化团、鉴定席、市场团的各位专家，欢迎大家。本期节目我们来到了兰州，接下来就让我们掌声有请通过海选来到节目现场的第一位吃宝人登场。您好，欢迎您。怎么称呼呢？我是包。啊，包先生您好。今天带来的是一件什么藏品呀？是一个玛瑙珠子。玛瑙珠子。感觉就是好像说是西麻这样的。然后自己也弄不明白。这是您怎么得来的呢？这个是我10年间分几次，收了2、3串之后，我一颗一颗挑出来的，挑了之后嘛，我就串在一起了。这总共是81颗。所以它并不是您直接购入的这么一串珠子。不是。分了好几次，每一次都自己去精挑细选。那您今天来我们节目鉴定，我们主要的诉求是什么呢？主要是咱们华山论剑嘛，是到我们甘肃兰州来了嘛，然后我想呢，就是把我这个10年间收藏的这个藏品呢，检验一下，看是否是真品。好，我们先来输入一个心理预期的价格吧。好的。好，我们来看一下藏友输入的心理预期价格是10万。为什么是10万呢？因为这个我是当时收的时候是有300多的，有500多的，现在10年了，我想它应该是这个价吧。如果作为一种投资，它也应该涨价了。对。其实决定一件藏品价值的是它的历史文化和艺术内涵。接下来呢，我们就有请文化团带领我们长河谐真。长河5000年，文明一脉传。时之美者为玉，这个像这类玛瑙古称赤玉，就是整个玛瑙的文化跟玉文化是相辅相成的。从这个8、9千年前的这个小河西文化，到兴隆洼后面的赵宝沟，后面红山、小河沿、夏家店，全都有玛瑙出土。那么早期的玛瑙呢，是以这种工具类的。比如说这个刮削器啊，还有这个箭头啊，这么一类多。但是到了夏家店时期，玛瑙作为这个装饰性就已经很强了。然后一直到明清时期，它都不曾断过。但是呢，玛瑙呢存世量比较大，而且这个全国各地都出，所以影响了它的价值。再有一个就是玛瑙的硬度比较大，它雕刻起来啊，就是没有像玉那么方便所以它更适合做这种珠串和小型的东西。那么您说您收这珠子是当西马收的是吧？是的。因为西马器型比较典型，一个平头筒珠的造型，或者一类是这个竹节型。这类珠啊，一般在古玩行被称为这个飞碟珠，说它像飞碟。那么这类珠子大概什么时候开始出现呢？就是东周时期的时候，整个中原各地的诸侯国全在兴这种玛瑙环儿，比如山东地区就是以这种齐地产这种轮胎环还有这种6线环、B 型环，然后飞碟环相对晚一点，集中出现在战国时期。那从这个器型相对的这个比对来说呢，这类的珠子也在这个战国时期大量出现。那么有2种制式，一种是以山东临淄为中心出的这种飞碟珠，其材质呢是白玛瑙或者是肉红色的玛瑙，上面带有朱砂点儿。还有一类呢，就是以这个甘肃为中心辐射出来的一大片面积都出这种珠子，主体呢呈现出这种酒红色。那么这一类珠子呢，实际上那个在这个中西亚也有很大的量，所以您这类珠子呢，我给一个文化赋值。好，文化赋值已经输入到了我们的系统当中，接下来我们就有请鉴定席辨假识真，请您踏浪而行。
这位先生呢拿过来的这个我们古玩行、古书行俗称叫战飞碟。第一呢，形制呢就像飞碟；第二呢，就是这种东西呢，基本上就是战国时期出现。比较著名的呢是别频繁。那您这一串啊，我当时也仔细看了看啊，到底啊是什么时期的，是真是假？经我鉴定，真品。我的个人鉴定意见是，这是一条战国红玛瑙飞碟珠项链的真品。为什么说这串是真品呢？宏观看，主要看这个珠体的整个的光气，因为玛瑙的光气呢，在自然氧化状态下，它会呈现出非常硬朗、挺阔的这种光泽质感，叫光气袭人。第二个呢，就是我们一定要借助放大镜，就是在西亚地区，实际上在2、3千年前也出现了这种碟质的，就是飞碟形制的珠子。那怎么去分辨？在这里头给大家简单普及一下啊，就是我们中国做的这种战飞碟珠子，一般的这个碟的这个交界线是棱角分明的，非常锐利的，而这个西亚的这种飞碟珠呢，棱角就不那么锐利，显得比较圆滑。因为它的使用功能不一样，我们中国的这个珠子使用功能是用在组配上使用的，不容易被磨损，它是在礼制当中才去佩戴的。西亚的飞碟珠呢，它是一种货币属性的，它更多的呢是传世佩戴，所以说它的这个棱角呢非常容易磨的这种棱角就不那么锐利，显得比较圆滑，这是一个区别啊。第二个区别呢，就是我刚才提到的，你一定要借助放大镜。我们的这边的珠子呢，一般的都会呈现出非常明显的叫原始加工工艺痕迹残留，就是我们俗称这种玛瑙上面比较明显的切角捣棱工艺一下一下打出来的这种叫柳叶纹，比较粗的解玉砂磨制出来的这种痕迹特征。而这个西亚的珠子呢，由于也是常年的这种使用佩戴、磕碰风化，它表皮呢会生成这个很多的次生变化，这种次生变化会破坏这个原始加工工艺痕迹残留，就是原来那种柳叶纹一道一道的已经破坏掉了，所以我们看到它的珠体，个别的珠体就会呈现出一种磨砂质感，这是一个非常这个重要的一个点，因为这两个东西搓的价格搓的比较多，5倍到10倍的这样的价格，我们国内的这个飞碟珠还是要贵一些。那么呢，您这个呢，刚才用放大镜看呢，就是基本上颗都呈现出非常明显的这种一片一片像刀削土豆皮儿那种轮廓的，并且每一个面上都残留有比较明显的这种打磨痕的这种特征柳叶纹。但是这个顶上呢，并不排除有那么3、5颗是有掺入西亚的这种碟珠的可能的。
然后呢，整个猪体的这种光气呢也非常好啊，猪体的通透性也比较不错。根据以上原因啊，这条项链呢应该是一个战国时期的珍品啊。根据它的品相啊，你这个一点点凑的，整个品相还算不错啊，而且呢，体型呢大致都差不多。鉴于此，我给您一个鉴定估值。好的，我们的鉴定估值现在也输入到了系统当中。接下来一起来听一下市场团的分享。上午你好，这种珠子呢，其实这几年的涨幅是非常厉害的。在零几年，这种珠子应该就是几十块钱一粒；10几年的时候，你买的时候呢，就是300、400左右。现在普遍的，只要是好一点，都1000以上。还有它个西马的这个价格，商马的价格都是涨得非常厉害的。现在商马好一点的都1、2万。啊，西马的珠子就品质好的也大几千了。这种珠子呢，其实拍卖市场上我看了一下，很少有这种拍品的这个呈现，因为它呢这个比较透明。再一个呢，在以前的这个古玉收藏里边，这种算是一个比较边缘化的这个门类。但是现在呢，这种东西比较适合佩戴搭配，它的价格呢上的比较厉害。以我个人对这个市场的了解呢，我给你一个市场报价。好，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市场团给出的报价。10万元，一起来揭晓鉴定估值。10万元，文化副值8万元。所以这是我们给出的一个价格区间，8万到10万。您觉得怎么样呢？非常好，很高兴。好，那么这件藏品呢，也可以获得华山论剑颁发的珍品证书，恭喜您，谢谢。让我们掌声有请下一位持宝人登场。你好。好。怎么称呼呢？姓刘。刘先生，您带来的是一幅书画作品啊？对，我带来的是阎伯龙的一幅花鸟画。好，我们通过大屏幕欣赏一下，这是3只小麻雀，憨态可掬的样子。这是我本来送给我女朋友的一副礼物，本来说想让她高兴一下，结果我还被说了一顿。这么好的一幅画，为什么呢？因为我女朋友不是过生日嘛，比如说送她一个礼物，那肯定得有心意啊，然后我觉得还得有些作用。比如说陶冶性情啥的。哇，你要陶冶女朋友的性情？也不是，因为我女朋友比较耿直啊，就是情绪容易激动一点。我觉得总这样肯定对身体不太好嘛。我就说买一些东西辅助改善一下，所以就想要买一幅书画啊。而且因为我女朋友是属鸡的嘛，我本来是想说买一幅关于鸡的画，对生肖的画。结果我在我们那个古玩市场就是没有找到画鸡的这个名家画作。我本来说买这种名家画作嘛，就可以又有新意，对，又有价值，对，还能欣赏，对，陶冶性情。后面是一个店主就给我推荐了这幅画，我就看，画的是麻雀，但毛茸茸的，就是确实挺可爱的样子，我就买了，差不多3万的样子吧，结果我给我女朋友送过去过后，她还生气了。为什么呢？就是她说我这个小麻雀在比喻她，因为叽叽喳喳的，她觉得烦人，就讽刺她容易着急，还说这个小麻雀有3只，寓意第3者。哎呦，那你怎么解释呢？没办法解释啊，我说肯定这幅画是有好的寓意的，因为我觉得不可能画家画出来，它毕竟是送人的嘛，上面是有落款的，所以说就想来请教一下。对对对，那上面好像写的是那是汉臣先生雅正吗？对对，汉臣。也就是说，有可能这幅画之前他就是本来就做礼物送给他人，您觉得应该是有好的寓意的？对，肯定是有好的寓意的嘛。好，那就先请您来输入一个心理预期的价格。好。我们来看一下藏友输入的心理预期价格是5万元。为什么呢？
首先我是花3万买的嘛，然后我觉得如果要证明我眼光不错的话，它一定是要高一丢丢的。对，不仅买对了，而且还这个价格还买的比较合适。对对。好，那么其实决定一件藏品价值的是它的历史文化和艺术内涵。接下来呢，我们就有请文化团带领我们长河谐真。长河5000年，文明一脉传啊！常友带了一个非常好看的一个花鸟画。这个麻雀确实啊叽叽喳喳，但是呢，麻雀呢，在中国传统文化里边呢，还是非常有吉祥的寓意的。它首先呢，代表了勤奋，所以勤俭持家嘛，发家致富呢，这一点呢，就是用这个麻雀就可以代替。然后京城这里有一个爵碑呢，它跟那个雀是谐音的啊，就有一句话叫做“这麻雀飞到家，啊，加官进爵”，所以呢，也是中国传统，尤其是小写意的画家常画的一种题材。在中国现代的，比如说这个黄胄先生啊，咱们的这个孙其中先生都画麻雀都是非常出色的。您这幅作品呢是阎伯龙先生的一幅作品啊。阎伯龙先生呢是民国时期京津画派的小写意画家的一个非常有代表性的人物，也可以说呢，阎伯龙先生呢是学习传统的一个创新的一个实践者，是吧？他的作品呢是一种以小写意的形式出现的啊，是一种兼工代写的一种方式。他呢就是的作品呢就追溯于宋元明清朱家这个绘画的精髓，是吧？基于此呢，我给你一个文化复制。好的，文化复制已经输入到了我们的系统当中，接下来我们就有请鉴定席辨假识真，请您踏浪而行。阎伯龙先生啊，作为现代北方画坛啊这个小写意画会的一个代表人物，阎伯龙先生呢下笔呢非常的细，但是呢又不琐碎，这是他的特色。这张作品呢，它是一个传统的几字形的一个构图，加上一个三角形的这个石头，立住了整体的一个重心。落款是壬午3月拟新罗意，阎伯龙，前印是博龙书画白文印，下面是春草堂朱文印，压角呢是一方闲章鸟转花浓朱文印。这一类的绘画呢，因为是所有画花鸟画的都会去追求的，所以说呢，仿品也是非常多的。那您这件是不是阎伯龙的真迹呢？经我鉴定。真迹，我个人的鉴定意见是，这是一件阎伯龙的花鸟画真迹。为什么说是真迹呢？首先阎伯龙在画这个树枝的时候呢，笔尖去调墨啊，他呢用笔非常的圆转细润，所以说呢显得画面非常的灵动。再看这几个麻雀啊，它在点着的时候符合于物象本身的体量感，所以说呢它的点着是有虚实变化的，显得这个麻雀呢非常的有这个浑圆感、毛绒感。包括这个点着的梅花啊，这个颜色呢虽然里面有变化，但是又显得不凌乱，这都是阎伯龙区别于别人的比较高妙的地方。包括它的书法的连接啊，牵丝连接非常的细劲有力，图章也非常的清晰，而且它用的这个宣纸啊就是主垂宣，所以大家摸这表面的时候感觉啊就非常的细润，是代表那个时期它常用的这么一种宣纸。这种纸的特色就是什么呢？你看比如这个石头上给这几笔的时候呢，它也能出现晕散的现象，
但是在描绘细微的地方呢，掌控这个墨的多少呢，也可以描绘非常细腻的这个细节。综合以上呢，这是一件阎梦龙的，画于1942年的真迹。根据大概2平尺的一个尺寸，我给您一个鉴定估值。好的，鉴定估值也输入到了我们的系统当中。接下来听一听市场团的分析。今天这一张小画呢，我看是一幅精品。在20世纪的北方画坛，小写意花鸟这一个门类上，王雪涛、阎伯龙是代表性的重要画家。这件作品呢是壬午年1942年的一件作品，这个时期呢正是阎伯龙先生艺术创作的一个高峰的期限。所以说这张画，它很典型，用构图、用笔、用墨，艺术气息的表达，这感觉是一张非常好的阎伯龙的代表作品。这张画呢还可以称为三友图啊。为什么说三友图呢？这里面画的有石头、有梅花、有竹子。他画了3只麻雀啊，小伙伴们在这嬉戏，可以寓意为三友图。这个3是一个美好的数字啊，三生万物。所以说你的女朋友不应该对这张画产生别的歧义。我们看到在2016年瀚海的一场拍卖会上，也是这种麻雀的一个4条屏，它的成交价格是149万5千。我们综合来看，加上这个作品的精彩程度以及保存的品相，鉴于此，我给你一个目前的市场报价。好，我们来看一下市场团给出的报价，8万元。好，一起来揭晓鉴定估值。5万元，来揭晓文化负值。6万元。所以目前这件藏品我们给到的一个价格区间是5万到8万。您什么感受呢？眼光还是没错的。那你觉得，如果要是女朋友和你一起看了这期节目，她会怎么想？我觉得首先肯定她那个什么，她自己的想法肯定就是错的嘛。第一，这我的这个寓意确实是好的，对，而且这幅画价值也挺高的。对，真的是一个很好的礼物。那么这件藏品呢，也可以获得华山论剑颁发的珍品证书，恭喜您！有请。让我们掌声欢迎下一位持宝人登场。您好，欢迎您。怎么称呼呢？我姓张。张先生，张先生您好。刚才看您上来的时候，这个脚步有点蹒跚呀，腿不舒服啊。是，咱们有这个节目来了，我挺着急的。坐车这下车把脚崴了一下。哎呦，还是要注意安全哟。您今天带来的是一件什么藏品呢？我这个是乾隆青花龙纹碗。哦，这是您怎么得来的呢？这个说来话长了。是我把那个山西有套房子我给卖了，然后买的。卖了一套房子，买了这个。对对对，在老家。当时卖了多少钱呢？几十万吧。为什么会下这么大的决心卖一套房子也要买这件藏品呢？17年的时候啊，我感觉啊，这个瓷器啊升值潜力比较大，尤其是啊这清代官窑啊，我感觉升值潜力更大。所以说我就把房子卖了，买了10件瓷器。啊，所以您当时买瓷器主要的原因可能是为了投资？差不多吧。那为什么过了这么多年，现在来鉴定了呢？哎呀，别提了，媳妇儿天天为这个吵架生气的，一拌嘴就提，一拌嘴就提。他非说我买这个乾隆这个青花瓷器啊不对，说人都是乾隆年制，你这什么致远堂这个那个的，肯定不对。明白了。当时买的时候，人家有给你介绍这个款吗？因为我朋友懂这个，他给我讲，我觉得挺好，我给解释半天，他也不信。正好咱们台有这个节目呢，我就拿来让专家老师们帮我鉴定鉴定。好，那先请你来输入一个心理预期的价格吧。好，我们来看一下藏友输入的心理预期价格是
20万，为什么是20万呢？我那个房子啊卖了几十万，一下买了10几件瓷器。乾隆这个青花瓷器啊，我当时的价位大约是10万左右吧，我感觉应该值这个价了。好，那么其实决定一件藏品价值的是它的历史文化和艺术内涵。接下来呢，我们就有请文化团带领我们长河谐真。长河5000年，文明一脉传。今天您拿了这件瓷器呢，也很有特点。就像您所说的啊，这个一般的情况下呢，都会输，大清什么什么年制，您这个输了一个4字款的一个致远堂制这么一个款。其实我们知道，就是在咱们中国的传统文化中啊，有很多文人士大夫啊，包括一些贵族阶级啊，他就会根据自己的一些文化修养啊，包括自己的一些爱好，给自己的居室起一些堂名啊，或者是斋名。包括我们的这个皇帝康熙、雍正、乾隆，他们都会有把自己的这个居室的这个名所呀，起成一个符合自己审美、符合自己情绪价值的这么一种堂名和斋名。具体到致远堂制，就是乾隆时期的这样一种堂名款制。而且这个致远这2个字，应该是诸葛亮这个教子修身名言：非淡泊无以明志，非宁静无以致远。取这个淡泊。明志、宁静、致远，现在我们有很多书法的这个题写都是有这些词儿的。那到底说这种唐明款的这种瓷器是不是皇家御用？其实有很多种说法，但是我个人理解啊，它要有很多的方面去考虑。比如说这位皇帝他在位期间，他的长期的活动场所，皇宫啊、圆明园呀，包括成都避暑山庄啊。然后和他这个唐明款会不会有关系、有牵连？同时还要具体的看一件瓷器，对吧？它整体的这种形制、画片儿，包括它的款制和品质，综合来看，来判定它是不是皇家御用，还是其他的一些人的定烧。据此这个文化解读呢，我给您这件藏品一个文化赋值。好的，文化赋值已经输入到了系统当中。接下来呢，我们就有请鉴定席辨假识真，请您踏浪而行。藏友好，我们这个藏友呢拿了一个这个青花龙纹碗，青花呢这个发色呢应该说也是非常的亮丽的，那么具有这个回青料的这种效果。华山论著，回青料为明清青花瓷器所用青料，从明代正德年间开始使用，嘉靖、万历年间使用尤为广泛。据说产自云南，也有说法认为其来自西域或新疆。回青料以其纯然一色、蓝中透紫的特点而著称。顶级的回青也称佛头青，这种青料十分昂贵，可与当时的黄金媲美，所以一般都是与石子青料混合使用，以此降低成本。使用过程中，若回青料的比例稍高，则青花变成浓艳红紫色；若石子青偏多，则呈现灰蓝色。那么我们看底款儿，写着4字
这里是沟通西南与中原的通道，既有天府之丰饶，又有蜀道之艰险。历史上一直是兵家必争之地。这里是有着3000年文明的古都，至今还留下了许多尚未破解的谜团。今天这座城市活力四射，却又休闲安逸。这里是成都。通知：华山论剑2024全国巡回海选鉴宝活动第28站即将开启，时间：2024年11月30日9点到16点，地点：成都市青羊区草堂东路66号成都锦绣工厂古玩城。华山论剑专家团现场坐镇，面对面为您辨假识真。只要您的藏品具有代表性，即可登上华山论剑的舞台。只要您的藏品被鉴定为真品，还有机会参与华山在线中华大连拍。垂询热线02989312913，详情亦可扫描屏幕下方2维码，关注华山论剑公众号或论剑华山小程序。经我鉴定，真品。我的个人鉴定意见是，这是一件清乾隆官窑青花龙纹唐明款碗。那么我刚才说了，这个本来是一个乾隆官窑，但是它的绘画呢，恰恰画一个明代龙纹。那么这个实际上乾隆时期呢，他是这个慕古之心，也喜欢明代这个龙纹的绘画风格，经常在清代的器物上会有明代的这种绘画风格。这个碗呢，我们看啊，它的青花的发色非常的亮丽，那么绘画呢，我们可以看非常有气质，可以说怒发前冲，圆目相争，张口吐舌。那么龙纹的这个爪呢，5个爪形成一个圈足状，应该说它的臂呢，可以说做到了1抓、2挠、3蹬、4踹，包括身体的弯曲，遒劲有力。这也是一个不怒自威的这种龙纹的气质。釉面非常的紧致，而且表面的光感是我们经常所说的是酥油光，这就是我们经常所说的宝光内敛。它不是很刺眼的，它是非常温润的一个光泽。那么我们看里边的白釉，这种白釉呢，实际上我们要拿 A4 纸来对比呢，它是属于亮青釉，不是说很白白的，也是符合这个清代早期的这个一个釉面的一个颜色特征。另外我们看它这个写款致远堂志这个4字呢写的比例非常的雄健挺拔提按顿挫呢表现得非常明显。那么我们看它的胎质，泥托背修足非常的圆润胎质细腻干老，胎和釉结合处的火日红微微的泛黄，非常的自然。所以说这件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乾隆官窑，并且是全美品，我给你一个鉴定估值。好的，鉴定估值也输入到了我们的系统当中。接下来听一下市场团的分析。朋友您好啊，您的这件藏品品相十分完整，画的这个龙纹呢苍劲有力，而且整个的这个青花发色呢特别纯正。可以说呢这个是一件大开门高露分的瓷器的精品。那么结合咱们市场的拍卖行情来看呢，像保利厦门2019年的秋拍，当时拍了一件这个清乾隆仿明嘉靖的这么一件青花龙纹碗，当时的这个成交价格呢是人民币10.93万元。北京保利2022年的春拍也是拍了一件清乾隆的青花龙纹碗，当时的成交价呢是人民币17.25万元。这类藏品其实在拍卖行情来看，它是一路走高的。目前来说，那结合这些，我给您一个现在的市场参考价格。好，我们来看一下市场团给出的报价，22万元。谢谢老师，谢谢。一起来揭晓鉴定估值，30万元。马上来揭晓文化负值，28万元。
谢谢各位老师，谢谢谢谢。什么感受呢？怎么说啊？这个回去啊，给老婆子说话我有底气了。天天说我埋怨，让人喊了我头都疼。我觉得您真的是特别的幸运，当年这个孤注一掷，这真是押对宝了。但是也要提醒我们广大藏友，或许不是所有的人都拥有像您这样的运气。这件藏品一定要好好珍藏。这件藏品呢，可以获得华山论剑颁发的珍品证书，恭喜您！谢谢各位老师，谢谢。让我们掌声欢迎下一位持宝人登场。你好，欢迎。怎么称呼您呢？姓潘。潘女士您好，今天带来的是一件什么藏品呢？是一个护身符，不知道是不是二郎神，是我奶奶给我的。为什么你觉得它是二郎神呢？因为它在眉毛中心这块有一个印儿，感觉像是二郎神的那个眼睛。这个它就是一个护身符吗？它是有什么寓意吗？它算救了我一命。救了你一命。这是为什么？前段时间我跟我朋友我们一块儿去爬山嘛，然后我跟我男朋友体力比较好，然后就爬得特别快。然后我们到山顶的时候，其他的朋友才爬到一半，然后我们从山头往下来的时候，他们刚到山顶，然后下到差不多半山腰的时候吧，有一个岔路口，然后应该是走错了，然后就越走越不对劲儿，越走越不对劲儿，然后那个时候天已经慢慢黑了，手机也没信号，对，就我们2个人谁也联系不上。然后就在原地一直等嘛，会很后怕的，因为有很多，比如说喜欢爬山的朋友，喜欢远足，有时候在山里晚上没信号或者失温等等，很危险。对，然后我朋友他们就找到我们，然后我问他是什么情况，他说就是看到我的挂坠掉在那个地上，顺着那个方向找过来的。那真是太巧了。对，您刚才说这是奶奶送给你的是吗？哎呦，真好。他一开始给我的时候，我还不是特别想戴，为什么？感觉老一辈的东西，年轻人谁戴这个呀？但是也拗不过他，我就背在包上，然后没想到救了我一命。感觉这个物件一给你的时候，不在你的审美里，是吧？对。那这是什么材质呢？应该是银的吧？那今天为什么来鉴定呢？也是因为想了解一下它具体有没有什么相关的文化。因为感觉他冥冥之中可能对我有一种庇护，想看看是不是有什么说法。好，先请您来输入一个心理预期的价格。好，我们来看一下藏友输入的心理预期价格是6万元。其实它在我心里是无价的。好，那么其实决定一件藏品价值的是它的历史文化和艺术内涵。接下来呢，我们就有请文化团带领我们长河谐真。长河5000年，文明一脉传啊！给藏友带来了一个这个银质的一个人物型的一个坠饰啊，因为我们现在来看呢，就是一个你看可以佩戴在哪些位置上的一个坠饰啊。然后这个人物呢，您觉得会不会是某一位神仙啊？是吧？二郎神啊？这个呢，也未可知啊。这个时期啊，因为那个人物的这种形象作为一个配饰呢，多数其实是取材于当时的一些很有名的一些戏曲里的一些人物啊，包括《西厢记》啊，也包括这个《西游》啊，也包括《白蛇传》啊等等啊，就是说老百姓在日常的生活中。喜闻乐见，一个个的那种人物鲜明的那些人物，我们把它装饰在这种坠饰上面来啊。这个在明清时期是非常多的。这个呢，我们看到呈筒形，我刚才说的是一种坠饰，那一般是饰在哪个位置呢？应该是腰间的一个挂饰。那它具体用来干什么的，又是装什么东西的呢？比如说针筒
或者是挂一个耳挖勺啊，或者是镊子呀、剔牙的，然后这个弄到那个一起啊。这种腰间的这个挂饰啊，在明清时期呢也叫这个三饰啊。我们所见过跟它很像的一个啊，就是这个在浙江啊临海这个王氏齐墓出的一个金三饰。那件呢非常有趣啊，它呢也是一个仕女人物，但它巧妙的是什么呢？它在这个仕女这个底部它有一个筛子，一个寿桃形的筛子，把筛子拔下来以后呢，可以把这种剔牙的呀，还有这个耳挖勺呀，可以塞到这里面去。也就是说，让平时不用的时候呢，它保证它的这个干净和这个清洁，是这么一个设计啊。我呢基于它的这个一个文化解读和历史的演变，给您一个文化赋值。好，文化赋值已经输入到了我们的系统当中，接下来我们就有请鉴定席辨假识真，请您踏浪而行。藏友呀，给我们带来了一个看起来这个小巧精美、玲珑雅致的一个银饰。其实这个银啊，在古代一直是贵重金属，最早呢都是有身份有地位的人用的。但是到了明清时期啊，就是各种银饰开始在社会上大量普及了，工艺啊也得到了这个空前的一个发展。我们再看看您这个银饰呢，造型呢非常独特，它上面是一个 S 型的一个小钩，下面是一个链子，中间的主体部位啊，它是一个小小的一个人物的一个造型。这个人物呀，头上呢带有高帽，面庞圆润，喜笑颜开。这个胸口呀有一个硕大的虎头，穿着什么呢？铠甲。这个帽子后面呀，升上来2根特别长的，戏曲里面呀我们常见的这个野鸡翎子。脚呢是绒头战靴，下面挂着小虎头的铃铛。那这肯定是一个什么呀？身份非常高等级的一个武将。为什么呢？举个例子，我们看这个京剧呀、豫剧呀，包括我们陕西的秦腔，杨家将里面的穆桂英、杨宗保头上也是野鸡翎子，包括大闹天宫的孙悟空啊，头上都是这种装饰。它都是起到一个使人物看起来更加英俊潇洒、威武雄壮，所以说他是一个高等级的武将。那您这个它是不是一件明清时期珍品银饰呢？经我鉴定，这是一座由赣江穿城而过的绿色城市，自古人杰地灵，物华天宝。从千年海昏的举世瞩目，到滕王阁序的千古流芳，这里诗情流淌，文脉绵长。中国革命的第一枪，造就了一座名副其实的英雄城，也让这里成为一座没有围墙的红色革命博物馆。这里是南昌。通知：华山论剑2024全国巡回海选鉴宝活动第29站即将开启，时间：2024年12月7日9点到16点，地点：江西南昌市站前西路121号江西公控艺术品文化创意产业园。华山论剑专家团现场坐镇，面对面为您辨假识真。只要您的藏品具有代表性，即可登上华山论剑的舞台。只要您的藏品被鉴定为真品，还有机会参与华山在线中华大连拍。垂询热线02989312913，详情亦可扫描屏幕下方2维码，关注华山论剑公众号或论剑华山小程序。经我鉴定，真品。
我的个人鉴定结论是，这是一件清代人物武将型银针筒。为什么是银针筒呢？因为以前呀，这个就是妇女做女工的时候，缝补衣服的时候，这些细小的这些针啊，这个很容易散落，它必须要有一个容器，把这些针啊装起来。所以说，明清时期啊，就这种针筒就应运而生了。我们看啊，这个针筒呢可以打开的，上下分为2个部分啊，中间呢是中空的啊，中空干什么？就是在里面可以装针。这个腿长的这个呢，装长一点的针；这个腿抬起来的，哎，装短一点的针。然后呢，可以这个合而为一体，成为一个什么完整的一个饰品。清代的妇女是可以挂在衣领上作为压镜去使用，也可以挂在腰间当做吊坠呀、饰物去使用。我们看一下它的这个制作工艺，采用到了这个垂叶、攒刻、阴线工、浮雕、镂空雕饰。然后呢，银质呀白润细腻啊，色泽自然，工艺精巧啊，上面呢布满着一层非常均匀的氧化皮，有长期使用和把玩形成的自然的包浆皮壳。我去南京博物院的时候看到过一件银针筒，它是什么呢？它是圆筒形的。这种圆筒形呢，能占到银针筒的10有8、9都是圆筒形的。这种人物型的在市面上寥寥无几。我给您一个鉴定估值。鉴定估值已经输入到了系统当中，接下来我们来听一听市场团的分析。常友你好啊，那么我们说啊，这个金银器呢，其实它在我们民间收藏中属于一个比较特殊的门类，因为金银呢它是流通货币，所以呢古人的金银器啊是可以直接当钱来使用的，在一些特殊的情况下，比如说它发生了一些变故，家道中落的时候，或者是这个战乱的时候，它都可以直接把它换成生活的一些必需品。所以说呢，等价交换价值呢，其实是其他的艺术品所没有的。我们这类的针筒啊，它的材质除了金属的以外啊，其实还有一些竹的、木的等等。但是呢，大多数还是比较偏民俗收藏一些。什么叫民俗收藏呢？就是它属于民间艺术的一个范畴，所以在我们的这个大型的拍卖会上啊，很少能够见到。我查阅了一下整个的这个网上的这个拍卖记录啊，只看到一件，就是2013年大晋昊天的拍卖公司拍了一件，也是人物的，是善财童子型的针筒。拍了多少钱呢？流拍了，但是呢，估价呢是4800块钱啊。那么我就参考一下，给您一个市场报价。好，市场团给出的报价是0.6万元，6000块钱。我们来看一下鉴定估值，0.6万元，文化副值0.8万元，所以目前比较合理的一个市场价格区间是6000到8000，您明白了吧？那什么感受呢？可能各位老师是站在比较理性方面去评判的这个价格，然后我自己本身的话，可能是因为跟它有一段故事，对，所以我对它的预期价值会高一些。但是老师们给的价值可能更专业一点。那么这件藏品呢，也可以获得华山论剑颁发的珍品证书，恭喜您！来请。那么本场的所有藏品就已经全部鉴定完毕了，再一次感谢各位专家的精彩分享。在这里呢，我们也要感谢甘肃省艺术馆对本期节目的大力支持，感谢北京天涯古玩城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长眼收藏江湖，论剑华山之巅。我们下周同一时间再见。